1月13日，胡杏儿老公李承德久违在网上晒出与老婆的合照，胡杏儿随后也火速点赞老公。照片中夫妻俩还穿上了情侣装，十分甜蜜。胡杏儿和李承德均穿着黑色西装配白衬衫，两人还都将领带松松垮垮地搭在脖子上。李承德更是幽默配文：“我们非常认真地对待黑领带。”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